他的話情況很特別，37歲，他有幾個問題，他以前做過一次甲狀腺癌的手術，又做過2次舌癌的手術，然後這次來看病的主要原因是因為張口受限，然後這半邊的面部疼痛的很厲害。首先第一條我們肯定要考慮惡性的，但為什麼現在必須做手術？這個位置很深，做穿刺不一定穿得到。你沒有個病理依據。第二個的話呢，他現在有明顯的症狀，我們要通過把腫瘤減壓，減少他的症狀。但是我已经明確跟他談了，這個手術很大可能性要面癱。第二個問題是什麼呢？他有200多少來着？159公斤。159，那就300多。所有肥胖病人他的身體都有個慢性炎性反應，然後再加上他的气道也是不好的，到時候插管可能也要請那个肖主任來插管。你可以把這個也吸一吸嗎？就是它，我現在很沒底，它到底是在哪一層的脂肪？這個是在脂肪裡面嗎？沒到那個間隙，但是我還沒有看到肌肉。哎，到了。今天的這一台手術，我們做了真的很久，從上台到結束，大概就6個多小時。面神經的特點，它只會往前走，它不會往回。所以它看到分支以後，大膽的把它切掉了。我想問一個問題。如果你當初就收這個人的時候，知道這台手術這麼艱難，那你還會選擇給他做嗎？會做。你什麼時候見過我畏難過？是的，從來都不說退縮的話。你要想，你不給他做，他怎麼辦？那就沒有機會了。沒有任何機會了。我覺得他不愧是我的老師。他說，有的時候不是你選擇病人，而是病人選擇你。當他們找到你的時候，你已經可能是他們最後的一次機會。李老師這句話讓我覺得他就像我一個從醫道路上的一個明燈，就是我也應該抱有這樣的心態去處理每一個病人。